一群北部晨泳协会的游客到了澎湖七美来浮潜，却被发现任意踩踏珊瑚，甚至打断珊瑚。一大片紫色珊瑚礁，澎湖七美卧牛海域又被誉为薰衣草森林。不过近日这几张照片却引发争议。照片中，这位浮潜泳客居然直接把穿着蛙鞋的脚踩到珊瑚礁上，踩一下还不够，换个动作继续踩，夸张行为惹火当地人。对照超美的紫色珊瑚海，如今成了毫无朝气的景象。根据当地浮潜业者的说法，当时有一群来自北部某晨泳会的成员，大约一二十人，有的绑鱼雷浮标，有的带 SUP。当下有提醒是退潮时间，出去会破坏珊瑚礁，但对方却充耳不闻，甚至绑浮标的绳子扯断了好几根珊瑚，只好找当地的岸巡队出面帮忙协调。但是经过海巡的劝导，他们还是有，就马上起来了，马上起来了。对这个也蛮深感抱歉的。澎湖现今因为布满珊瑚礁而成为热门潜点，但规定是珊瑚只禁止开采，对于破坏没有明确法则，这也让民众只能气愤，呼吁官方想办法进行保护。或许他们也可能不清楚如何保育，那我们反过来想，是不是说可以多做一些宣导，然后让一些国民能够有这样的意识。暑假到来，不少游客外出游玩却不遵守当地规定，失了尊重，令人痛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